好热好热哦，大家都想说吃什么可以消暑呢？喝一碗绿豆汤吧。不过中医师说啊，这绿豆汤如果破了皮，还未必能够消暑气哦。而串冰吃多了，比如说你串冰里头加的是荔枝或芒果，可能也不见得可以消暑。带你来听一听中医师的说法。闷热的天气，来碗绿豆汤是传统的消暑圣品，关键就在于绿豆皮。有中医师认为，不要把皮给煮破，消暑的效果更好。拿热水烫过绿豆之后再煮滚，比起把绿豆煮烂，更加有清热的效果。想要立刻透心凉，来碗刨冰是很多人的选择，再加上当季盛产的荔枝，吃起来更是过瘾。不过中医师也提醒，荔枝容易上火，在吃之前泡一下冰的盐水能够稍微去火，但是吃的量也要控制。如果是年纪比较小的，尽量就控制在什么5克到10克，那如果大人的话，我们建议也不超过半斤嘛。傍晚啊，天气比较凉一点的时候吃它，你看中午正中午，然后太阳很大吃荔枝，你可能待会不是流鼻血就是痔疮。掌握夏天的饮食小技巧，才不会越吃火气越大。